迎神炉。在迎神炉下有一个八卦，八卦的各边上有八仙八个法器的图案。何仙姑的荷花能修身养性，韩湘子的笛子是万物生长，曹国舅的玉板能净化环境，吕洞宾的宝剑能镇邪驱魔，钟仪权的摇扇能起死回生，张古老的鱼骨能占卜人生，蓝采和的花篮能广通神明。